因为吵架，两人进电梯后继续吵，正所谓发泄怒气，先是用拳猛地击打这个电梯的控制面板，控制面板的连接线被故意拽断了。知道下午干什么事了吗？我今天吃什么了？喝没喝酒中午？当天周末，某根的妻子因为家庭琐事发生了争吵，就一个人在家喝了一斤左右的白酒。闲钱放哪里？工资、奖金、各种闲钱，通通都放九富悟空理财。九富十二年稳健运营，引入履约保证险，承保赔付更放心。九富悟空理财，实力派。